5年前的海城，一场百年难遇的暴雨席卷整座城市，夜色浓稠如墨，狂风卷着滂沱雨珠，狠狠砸在荒芜的废弃厂区，发出轰鸣般的巨响。冰冷的雨水浸透衣衫，刺骨的寒意顺着皮肉渗入骨髓。沈清言赤脚踩在泥泞碎石路上，纤细的脚底被棱角碎石割出密密麻麻的伤口，温热的血珠刚渗出，便被雨水冲刷殆尽，只留下阵阵钻心的剧痛。他踉跄着狂奔，发丝凌乱贴在苍白的脸颊，雨水与泪水交织滑落，模糊了前方破败荒芜的前路。身后沈家保镖的追赶声愈发逼近，凶狠的呵斥穿透层层雨幕，死死锁定着他的踪迹。她是沈家名正言顺的嫡长女，却自幼活在继母与继妹的阴影里。父母偏心至极，将所有的宠爱、资源与温柔尽数给了骄纵善妒的继妹沈欢，而乖巧懂事、隐忍乖巧的她，永远是家族的牺牲品，是用来成全沈欢体面的垫脚石。就在几小时前，海城顶级豪门的高端宴会上，众星云集，名流齐聚。沈欢因嫉妒顾家千金的瞩目风光，一时冲动，当众发难，争执间失手将对方狠狠推下台阶。顾家千金重重落地，头部重创，身受重伤，当场昏迷，送入重症监护室，性命堪忧。事发之后，沈家父母第一时间抵达现场，不问对错，不分黑白，一心只想保全沈欢，不惜牺牲亲生女儿。他们强硬逼迫沈清言顶替罪责，让他承认是自己失手伤人，甘愿背负刑事罪名，用一生的前途为沈欢的任性买单。冰冷绝情的话语，毫无亲情的逼迫，彻底击碎了沈清言心中最后一丝对家人的期盼。20多年的隐忍与退让，换来的只有无尽苛待与牺牲。他再也不愿任人宰割，趁着众人混乱之际，奋力挣脱桎梏，不顾一切逃离了光鲜华丽的宴会，奔向这片无人问津的雨夜荒区。心神大乱，视线模糊的他来不及避让，直直撞进一个坚硬宽厚、带着温热体温的胸膛。沉闷的撞击声响起，一道低沉的闷哼在耳边散开。沈清言慌忙抬头，撞进一双深邃冷冽、宛如寒潭的眼眸。来人正是执掌海城商业命脉、权势滔天的莫氏集团总裁莫时衍。他身姿挺拔伟岸，气质冷峻金贵，黑色衬衫被雨水浸透，贴合着利落紧实的身形。左臂缠绕的层层纱布被雨水濡湿，隐约渗出暗红血迹，昭示着他身负重伤。纵然一身狼狈囹圄，却依旧自带睥睨众生的强大气场，让人不敢直视。慌什么？有人追你！莫时衍低沉沙哑的嗓音穿透风雨，带着独有的磁性。他垂眸看向眼前浑身湿透、瑟瑟发抖、眼底盛满委屈与慌乱的小姑娘，冷峻的眉眼微微松动。望见远处快速逼近的几道人影，他无需多问，便洞悉全貌。不等沈清言回应，便伸手牢牢攥住他纤细的手腕，将他带入一旁破旧的小木屋内躲避。简陋破败的木屋隔绝了外界的风雨喧嚣与追兵的脚步，狭小密闭的空间里只剩下两人交错急促的呼吸声。阴冷潮湿的空气里，唯有他身上清冽干净的雪松气息带给绝境中的沈清言一丝难得的暖意。极致的绝望，深夜的暧昧，独处的悸动悄然交织，让两个素昧平生的人冲破了所有理智与边界。那个暴雨滂沱的夜晚，一场意外的缠绵悄然绑定了两人
往后的一生。次日破晓，雨歇风停，天光微亮。沈清言悠悠转醒，身侧早已空无一人，只余下枕边一枚温润通透的白玉吊坠，吊坠中央镌刻着精致的墨字，是墨石眼从不离身的贴身信物。他指尖轻轻抚过微凉的玉面，将吊坠小心翼翼收好，把这场雨夜短暂的邂逅深藏心底，当作无人知晓的秘密。可他万万没有想到，这枚承载着唯一温存的吊坠会成为他往后5年噩梦的开端。沈欢并未放弃追查他的下落，顺着踪迹找到这片废弃厂区，意外发现了沈清言手中的末世专属吊坠。混迹上流圈层的他深知这枚吊坠的珍贵与特殊，瞬间被滔天的嫉妒裹挟。他无法接受处处被自己碾压的沈家弃女竟然能攀上莫时衍这等顶级权贵。恶毒的心思在他心底疯狂滋生，一场精心策划的骗局就此展开。沈欢趁沈清言心绪不宁，疏于防备，悄悄偷走白玉吊坠，随后重金买通大量证人，捏造虚假证据，四处污蔑沈清言私生活混乱，私会外人，偷窃贵重财物，败坏沈家门风。早已被偏心蒙蔽双眼的沈家父母对这些无稽之谈深信不疑，彻底将沈清言软禁在冰冷的沈家大宅，断了他所有自由与生路。就在沈清言身陷绝境，濒临崩溃之际，他意外查出怀有身孕，更是罕见的4胞胎。4个小小的生命成了黑暗里照亮他前路的唯一微光，是支撑他咬牙活下去的全部希望。为了腹中无辜的孩子，他压下所有委屈与不甘，默默隐忍承受着所有冷暴力与苛待，独自一人熬过漫长艰辛的10个月孕期。在无人照料、无人关怀的冰冷环境里，他拼尽全力，艰难生下2男2女4个粉雕玉琢的孩子。看着4个眉眼精致、软萌可爱的小家伙，沈清言满目温柔，所有的苦难都瞬间烟消云散。他为4个孩子认真取名，沉稳内敛的大儿子莫尘，机敏灵动的2儿子莫毅，温柔善良的3女儿莫瑶，乖巧通透的小女儿莫月。彼时的他在心底暗暗发誓，哪怕倾尽自己所有，也要护4个孩子平安长大，给他们全部的温柔与偏爱。可沈欢的恶意从未停歇，他绝不允许沈清言拥有莫时衍的骨肉，更不允许这4个孩子未来威胁到自己的地位。为了彻底霸占一切，永绝后患，他策划了一场阴狠至极的阴谋。趁着沈清言产后身体极度虚弱，无力反抗，他重金收买医院护士，深夜潜入病房，悄悄抱走4个尚在襁褓中的幼童。随后一把大火点燃病房，熊熊烈火吞噬了整间屋子，伪造出沈清言难产离世，4个孩子葬身火海的惨烈假象。做完这一切，沈欢彻底颠倒黑白，大肆散播谣言，污蔑沈清言未婚先孕，不知廉耻，因羞愧纵火自焚，甚至狠心残害亲生骨肉。同时，他手持偷来的专属白玉吊坠，堂而皇之的对外宣称自己才是5年前雨夜与莫时衍缠绵的女人，4个孩子是他的亲生骨肉。莫时衍听闻雨夜邂逅的女子意外身亡，心中满是怅然与疑惑。可沈欢手持专属信物，搭配天衣无缝的伪造证据，让他彻底信以为真。出于所谓的责任与对孩子的怜惜，他将沈欢接入尊贵奢华的莫家别墅，默认了他孩子生母的身份，让他稳居莫家，享受无尽荣光。而真正受尽苦难的沈清言，被沈欢层层诬陷，百口莫辩。
被亲生父母彻底抛弃，背负着纵火杀子、伤风败俗的滔天罪名，韩渊被判处5年有期徒刑。牢狱的5年时光，暗无天日，搓磨身心。他在狭小阴冷的牢房里受尽欺凌、冷眼与搓磨，日复一日的劳作，旁人的嘲讽鄙夷几乎压垮他的身躯。可每当深夜独处，对4个孩子的思念与牵挂，便是他咬牙坚持下去的唯一执念。他始终坚信，他的孩子还活着，他一定要熬到出狱，揭穿所有谎言，寻回自己的骨肉。5年刑期终满，沈清言重见天光。5年的牢狱，搓磨褪去了他年少的青涩，沉淀出隐忍坚韧的清冷气质。可他刚走出监狱大门，还未感受片刻自由，就被沈欢提前安排的人手强行掳走。为了彻底将他踩入尘埃，永无翻身之日，沈欢抹去他所有身份信息，将他低价卖入海城地下黑酒吧，让他沦为最底层的服务生，日夜承受屈辱与压榨。昏暗嘈杂、鱼龙混杂的地下酒吧，是海城最混乱污浊的角落。刺鼻的烟酒味，喧闹的靡靡之音，三教九流的陌生人，将沈清言层层裹挟。他每日被老板肆意打骂压榨，被轻浮油腻的客人肆意骚扰刁难，一次次被推倒欺凌，身心俱疲，数次濒临绝望的边缘。就在他以为自己的人生终将永远沉沦黑暗，再无光明之际，他的4个宝贝孩子已然长成逆天天才，成为了救赎他的万丈光芒。在墨家长大的4宝，虽锦衣玉食，衣食无忧，却从未感受过一丝真正的母爱。沈欢在外扮演温柔贤淑的慈母，博取众人夸赞，私下里却自私刻薄，冷漠虚伪。他对孩子们动辄苛责冷落，毫无半分真心疼爱。而莫时衍常年深耕事业，忙于公务，性情冷峻寡言，不擅长温情陪伴，疏于对孩子的照料，始终没能看穿沈欢的虚伪面具。4个5岁的萌宝，个个天赋异禀，远超常人。老大莫尘沉稳老练，心思缜密，拥有顶级商业思维，小小年纪便能运筹帷幄，是4宝最可靠的主心骨。老二莫毅是绝世黑客天才，指尖可破解全网所有加密系统，掌控万千数据，无所不能。老三莫瑶是温柔善良的医学小天才，精通中西医理，能精准辨识病症，处理伤病。老四莫月通透聪慧，情商超高，擅长洞察人心，一眼便能看穿所有人的伪装与谎言。4宝自幼便敏锐察觉，沈欢的温柔是伪装，对待他们的态度毫无血肉亲情，心底一直笃定，她绝非自己的亲生母亲。为探寻身世真相，老二莫毅悄悄入侵了沈欢的私人电脑，破解了层层加密的隐藏文件夹。5年前被尘封的所有阴谋诡计，尽数曝光在4人眼前。偷取吊坠，策划陷害，抢夺幼童，纵火造假，诬陷生母，散播谣言，一条条铁证，清晰直白，字字诛心，彻底撕碎了沈欢温柔善良的假面具。看完所有真相，4个小家伙又心疼又愤怒，稚嫩的眼底盛满了水雾与冷意。他们终于知晓，自己温柔善良的妈咪被无端诬陷，含冤入狱5年，受尽世间最极致的苦楚与委屈，独自熬过无数黑暗孤寂的日夜。心疼妈咪的遭遇，痛恨恶人的歹毒，4宝瞬间达成统一共识。瞒着莫时衍，秘密制定营救计划，亲自出山解救妈咪，揭穿所有谎言，让作恶者付出代价。
莫弈凭借顶尖技术，精准锁定了沈清言所在的地下酒吧。四宝默契配合，悄然行动，避开别墅保镖与监控，偷偷溜出守卫森严的莫家，火速奔赴目的地。此时的酒吧之内混乱不堪，沈清言正被酒吧老板狠狠推倒在地，单薄的身躯撞在冰冷的地面，嘴角破皮渗血，狼狈不堪。几个举止轻浮的男人围上前，肆意调侃轻薄，伸手想要刁难欺辱他。虚弱无力的他根本无力反抗，眼底盛满了无尽的屈辱与绝望，身心早已濒临崩塌。就在这绝境时刻，一道稚嫩却凌厉冰冷的呵斥骤然划破嘈杂：住手，不准欺负我妈咪！四个身着精致高定童装，气质卓然金贵的小家伙并肩立在酒吧门口，与低俗混乱的环境格格不入，自带强大气场，瞬间震慑全场。老大莫尘迈步上前，小小的身躯挺拔笔直，眼神冷冽威严，气场全开，冷冷警告在场众人。酒吧老板见是几个孩童，恼羞成怒，当即上前想要驱赶。莫弈淡然抬手，拿出随身平板，指尖飞快敲击屏幕，转瞬之间，整座酒吧灯光全灭，音响关停，监控瘫痪，所有出入口自动锁死，全场瞬间陷入漆黑与混乱，尖叫声、慌乱声此起彼伏。趁着众人恐慌之际，温柔的莫瑶快步上前，蹲下身，小心翼翼擦拭掉沈清言嘴角的血迹，软糯温柔的轻声安抚。古灵精怪的莫月直接扑进沈清言怀里，紧紧抱住他冰凉的身躯，哽咽着诉说着思念。沈清言浑身剧烈震颤，怔怔地看着四张与自己眉眼高度重合的稚嫩脸庞，熟悉的眉眼，相似的神韵，瞬间击溃了他所有的坚强。5年积攒的思念、委屈、痛苦与隐忍，在这一刻彻底爆发。他颤抖着伸出双臂，紧紧将4个失而复得的孩子拥入怀中，失声痛哭。所有的苦难与煎熬都在这场久违的相拥中尽数宣泄。妈咪别怕，以后有我们保护你，再也没人敢欺负你了。莫尘抬手轻轻拍着他的后背，像个小大人一般沉稳安抚。四宝联手震慑全场，稳稳控制住所有闹事人员，彻底帮沈清言摆脱了屈辱的困境。风波平息后，4个孩子一左一右牵着沈清言的手，坚定地带他返回莫家别墅。他们要当众揭穿所有谎言，为含冤5年的妈咪洗清所有污名。踏入恢宏奢华的莫家客厅，正端坐沙发处理公务的莫时眼抬眼，视线落在沈清言身上的瞬间，整个人彻底僵住，深邃的眼眸骤然收缩，盛满了极致的震惊、错愕与难以置信。时隔5年，那个让他雨夜惦念，以为早已离世的女人，竟然完好无损地站在自己眼前。你还活着？莫时眼的嗓音罕见颤抖，带着压抑5年的悸动与茫然。沈清言抬眸看向他，眼底没有半分温情，只剩冰冷的漠然与积攒5年的怨怼，语气疏离刺骨。托莫总的福，我命硬，死不了。冰冷的话语狠狠刺进莫时眼的心底，让他心口骤痛。他望着他憔悴苍白、布满风霜的面容，再看看4个与自己眉眼如出一辙、紧紧护在他身侧的孩子，所有的疑惑瞬间豁然开朗。滔天的愧疚与悔恨席卷全身，他终于明白自己识人不清，愚钝至极，错信谎言5年，亲手让自己的挚爱与亲生骨肉受尽了5年的风雨搓磨
与世间苦楚。听到动静，匆匆赶来的沈欢看清客厅中央的沈清言后，瞬间脸色惨白如纸，浑身僵硬颤抖，再也维持不住平日里温柔优雅的伪装，眼底只剩极致的惊恐与慌乱。沈清言，你不是死了吗？你怎么会在这里？他失控，失声尖叫，语气满是不敢置信。让你失望了，我活着回来了。沈清言冷眸直视着他，字字铿锵，句句诛心。5年前，你偷我信物，抢我骨肉，纵火造假，捏造谣言，诬陷我身败名裂，含冤入狱，让我受尽5年苦楚。这笔血海深仇，今日我们一一清算。沈欢依旧不死心，疯狂狡辩抵赖，试图颠倒黑白。莫毅当即连接别墅巨型大屏，将5年前的转账记录、聊天截图、证人录音、纵火证据、造假记录等所有铁证逐一播放，清晰完整，无可辩驳。紧接着，莫尘拿出早已准备好的 DNA 亲子鉴定报告，明确证实四宝与沈欢无半点血缘关系，是莫时衍与沈清言的亲生骨肉。所有伪装彻底崩塌，所有谎言尽数揭穿。沈欢双腿一软，重重瘫坐在地，面如死灰，彻底失去了所有辩驳的力气。莫时衍眼底寒意彻骨，周身气压低到极致，语气冰冷决绝，当即下令将沈欢移交警方，追究其全部刑事责任，让他为5年的恶行付出最惨痛的代价。恶人伏法，尘埃落定。空旷的客厅归于寂静，莫时衍缓步走到沈清言面前，褪去了所有的冷峻强势，眼底只剩浓的化不开的愧疚与忏悔。他嗓音沙哑低沉，满是虔诚的歉意。清言，对不起，是我不好，是我识人不清，愚昧无知，让你和孩子们受苦5年。往后余生，我倾尽所有弥补你们，你能不能原谅我？沈清言心绪翻涌，五味杂陈。5年的冤屈与苦难，真实刺骨，无法磨灭。可他此刻的忏悔，真诚恳切，眼底的心疼与愧疚，绝非作假。看着4个孩子满眼期盼，渴望阖家团圆的稚嫩模样，他心底积攒5年的寒冰，渐渐悄然融化。四宝纷纷拉着沈清言的手掌，软糯乖巧的轻声劝说，期盼着一家人彻底团聚。沈清言沉默良久，望着眼前真心悔过的男人，看着失而复得的可爱孩子，终究轻轻点头。酸涩的泪水缓缓滑落，这一次不再是委屈与痛苦，而是释然与心生。风雨散尽，暖阳终至，5年的沉冤得以昭雪，所有的虚假与恶意尽数破碎。从此，坚韧温柔的妈咪，霸气护母的天才四宝，深情忏悔的霸道爹的圆满团聚。往后岁岁年年，朝朝暮暮，四宝恒久护航，良人深情相伴，一家人朝夕相守，温暖圆满，历经风雨终得圆满，此生再无别离。